我们的平安呢，应该是从个人的内心着手起的，再向外影响他人，那是与整个的宇宙。终极是啊，有超越于个人的小我以及宇宙的大我，而成为一个真正的平安无事、自在无碍的大智慧者、大解脱者。练习着减少啊和减免自我内在的矛盾冲突，那经常使得自我的内心保持啊平衡与安定。我们先讲第一步，就是呢个人和自己畅通的关系。很多人往往忘掉了自己，都是给人家沟通，跟人家协调，他很少想到自己跟自己也需要沟通，也需要协调的。人格啊，是逐步的成熟啊，一定是有自知之明，再叫做人格的成熟。有自知之明的人，你这个人才能够在平安的心态下，对自己的优点和缺点、长处和短处啊，知道得蛮清楚的。然后努力于缺点的避免，同时呢增长啊优点的强度和深度以及它的广度，并且训练呢疏解自我所发生的矛盾和冲突。唯有能够自知，才算是真的有自信心的人。能够啊自信满满的人，这个人就会对自己的生命、对自己生命的未来充满着光明的远景和信心。这是对自我的负责，也就对我自我的沟通和自我的协调，这个是非常重要。很多人都忘掉了这一个层次，这个层次呢许多的人叫它修心。能够自己内心平安的人物，就能够完成合众共济的使命。第二个层次呢，个人的平安能够影响你的家族以及你的社会群体的平安。内心平安的人会受到他人的信赖倚重，要成为大群或者是小群群体的许多人的中心人物的话，应该是自己是内心平安的人。否则的话，个人的人格不稳定，就是成了群体的领导人物呢，整体或者是呢群体也会呀受你这样子一个人的影响啊，而变成波涛汹涌啊，那大家就变成了不得平安了。这个是人个人跟社会的关系。那这个呢非常重要。往往许多的人认为社会不好，社会不好，而没有想到是自己把社会制造成不安的。我们个人的生命跟自然的生命结合在一起，这个修养或者这种认识我们必须要加强。第三个步骤呢，人类啊要把自然的环境当作自己的身体来看，也就是说把自己的身体扩大。我们的身体啊一定是生活在、生存在我们的大的自然环境之中。我们忘掉了自然的环境就是我们的大的身体，
我们许多的人这是要照顾自己身体的健康，就忘掉了照顾啊我们自然环境的健康，破坏自然的环境，忘掉了那个就是等于是啊糟蹋自己身体的健康一样的。我们对自然这是予取予求，然后呢继之而渔，把我们的环境破坏了。要晓得破坏了我们自然的环境啊，没有好好的照顾爱惜改善这个自然的环境的话，自然的环境就会糟蹋我们自己，而且遗祸我们万代万代的子孙，甚至于我们的子孙就没有办法生存了这个世界了。只要相信我们的生命跟无限的时间跟无限的空间是息息相关的，有这样的一个心胸，我们是非常非常的平安。第四个呢，每一个个人的生命呢、经验呢和心胸扩展的必须修养呢，是要把我们自己啊跟宇宙的生命结合为一。我常常这样子说，我们这一个地球啊就像大宇宙之中的一个胎儿，而我们自己每一个人呢在地球上是啊胎儿之中的胎儿，整个的宇宙是我们大的身体，是无限大的身体，而我们的生命是跟无限大的宇宙是结合为一的。如果我们的心胸宽大，无限到在无尽的时间无穷的空间，这样子的我们哪有就是不平安的一种感觉啊，是不会有的。觉得不平安是因为看到我们自己的立足点太小，我们的环境太小，所以我们觉得不平安。所以第四个是宇宙的生命的建立啊，是我们自己跟宇宙的关系。真正的大智者大解脱者是啊超越于有限与无限，超越于自我的从内在与外在统一与对立，我们生命跟宇宙是相关，也就是跟无限的时间跟空间相关的，但是还是有个说有限和无限这两个问题存在。无限也是一个存在，有限是个小的范围，无限是个大的范围。在中国的禅宗来讲的话，讲到要超越于有限与无限，也就是说我们小的我一个阶段一个阶段都是小的我，然后到了无限大的这个大我啊，也需要超越它，超越于自我的从内在与外在统一与对立，这样子的一个个人的存在，真正的是一个大智者，真正是一个大解脱者，这个才是呢我们禅宗所讲的平安无事。六祖坛经里面讲啊，嗔爱不关心，常生两脚卧，就是说没有事，意思是说呢就是世间的任何事情都是有的，但是对他来讲啊，不起嗔不起爱，应该怎么处理就是怎么处理，心中没有挂碍。我们对一个宗教的观念以及对平安的观念呢、能够稍微大家思考一下，不要一味的反对宗教或者是一味的呀迷信宗教，也不要一味的就是说平安这是非常模糊的平安，许多人我祝福你平安，我也要平安，你也要平安，如何平安大家不知道，大家都在说你呀他呀许多的问题呀都叫我们不平安呢，但自己没有想到自己也有一份贡献平安的责任。希望我们的社会的平安，希望我们整个的世界都能平安。